黑不黑？啥他来了？不黑呀，后边灯换一个，你感觉有点暗吗？可以呀。那行，那么来一个欢快的开场吧。虚伪的小孩闹得有模有样，谁知道你是
心肠，在我的背后你就放了冷枪。你深深的你如此的猖狂，分不清这个世界谁是大小王，给你的赞扬你就灿烂到疯狂，虚假的背后让人防不胜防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儿名和利你就把心眼藏，不懂感恩的人谁能把你来帮，做人一定要同样下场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儿名和利就忘了爹和娘，人生这条路啊，谢我们依依，谢谢谢谢啊！完把依依也抱一下，没有点关注给我们依依也点点关注哈、啊，谢谢我们飞雪啊，谢谢啊！谢梦杜远哥，我们凑，我们这不。不管是什么样哈，我们凑到一个数就好了，凑到一个数我们就结束了。感谢我们空江玫瑰周，感谢我们多岁哥，如今的血性真是难测量，虚伪的小哥老得有模有样，谁知你转身后就放了心肠，在我的背后你就放了冷枪。是什么让你如此的猖狂，分不清这个世界谁是大小王，给你点名利你就灿烂到疯狂，虚假的背后让人防不胜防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名和利你就把心儿藏，不懂感恩的谁能把你来帮，小心有一天又同样下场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儿名和利就忘了爹和娘，人生这条路不一定谁辉煌，做人一定要坦坦荡荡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儿名和利你就把心眼藏，懂感恩的人谁能把你来帮，小心有一天又同样下场。感谢大哥。忘恩负义的人呐、啊，你就是白眼狼，给你点儿名和利记住这爹和娘，人生这条路不一定谁辉煌，做人一定要坦坦荡荡。给大哥唱首歌哈，大哥比较喜欢的一首歌，好久不见我的哥，嚯！谢谢心如，谢谢谢谢。送来的飞机，风暴哥最近比较喜欢听上课是吧？眨一眨啊，丫头，我一会儿生日给我唱首歌呗。好的，那个李哥，你喜欢听什么歌？你跟我说啊。儿童，等会儿啊，大点声，谢我们关龙哥。爱情如同战场，谁赢谁
谁人遗忘，一匹相思向人血流淌。情路如此漫长，谁在月边过往，千百年斩不断儿女情长。爱情如同战场，谁诉谁的心伤，爱人啊你可知我忧伤。来时路上荒凉，花开人儿断肠，我心痛任你云将爱主张。穿行在无言的伤河，那是相思泪化成的歌，与风起浪涛卷成一缕纱。回眸一笑，昨日那些枯萎的坚强，我问月下老人爱在何方。似谁的心上，爱人啊你可知我忧伤。来时路上荒凉，花开人儿断肠，我心痛任命云将爱主张。这心在无言的伤河，那是相思泪化成的歌，与风起浪涛卷成一缕纱。回眸一笑，昨日那些枯萎的坚强，我问月下老人爱在何方。这心在无言的伤河，那是相思泪化成的歌，与风起浪涛卷谢谢我们家的小伙伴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歌名叫《伤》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棒了！谢谢大家，谢谢我们夜魔哥，谢谢我们夜魔哥。谢谢我们黑土哥、夏天树，以及我们雨花石，还有柿子哥、流年哥，还有我们七哥，还有我们夜魔哥，谢谢我们桃哥，谢我们胖晨，还有我们温柔，谢谢，哎呀，破百万啦，一千万，我没算错吧，一千万个棒棒糖，到时候给我截个图啊。来首这个歌啊，谢我们风暴哥，谢风暴哥。风暴哥平时喝酒吗？少喝。舅妈恭喜你了，你在哪儿问的舅妈呀？唱啥歌都行。
那森林里另一首这个歌吧，叫喝醉以后才明白，这样好吗？人脸特红，好像是哈。欢迎信宇哥，也祝我李哥生日快乐。等过了十二点，我们过一波战日啊！至今没有投票，一会儿给我们，给我们每人投投票，谢谢我们雪儿，谢谢谢谢。天空带走一些朦胧的幻想，痛当爱变成过去，离别时的轻松，分手竟是如此从容。从前的欢笑已变得陌生，流浪的岁月叫如何放纵。当我的世界被爱伤得面目全非，泪水又能何去何从。终于在那个夜晚喝醉以后才明白，你的爱已经成永远的伤害，在你的眼中没有不应应该，只是不应该的眼泪流下来。不知道我的明天你是否还会无奈，但只是你把现在抛出了我的脑海。不要再回来，我不要再回来，所有关于你的消息消息，统统掩埋。
神圣的叶哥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是大家的，不是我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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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唱首歌庆祝一下。所有兄弟们，谢谢谢谢大家的陪伴，谢谢谢谢。嗯哼，这首歌送给咱家兄弟们，叫《相见恨晚》。其实这首歌很好听。谢谢我们，谢我们任青四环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大家。没有做粘肉的，正好把粘肉做一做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谢谢我们家天道哥、教皇哥、风暴以及我信宇哥、狮子哥、油花石以及我狼叔，还有流年哥、林天哥、鬼哥、少哥、孤武哥，还有更多更多的咱们家的兄弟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哎呀，换成一个小圆满的句号。欢迎冷言哥。谢萌叫完哥的星星，这是要抽奖了吗？唱首温柔的歌，相信恨晚。好了，没有点关注的，给我们家的这几个宝宝点点关注，依依呀，还有心如啊，胖晨呀，还有雪儿，一会儿唱这歌，也让他们给大家唱首歌，好不好？谢萌微微一笑，谢谢。谢我们会宝会唱歌，谢我鬼哥，欢迎林雪。教皇哥，我给你整个图，整个头像吧，你有我好友吗？对哈，你好像不加我好友哈。那我怎么能把头像给你呢？好好唱吧，一会儿我在那个啥。你有一张好陌生的脸。到今天才看见，有点心酸，在我们之间如此动真的情缘。听见天空忽然泪流下，忽然泪下什么啊？周星，周星，啤酒是周星还是气球是周星？是气球是周星，气球是周星。你要打、啊？只是爱的边缘。向前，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，我要哭了，别怕我。
记得听哪个进你耳，进你耳朵吧。随意，大家随意随意。哎呀妈呀，有多少气球给我整懵逼了？爱你们呀，都一会儿我整哭了，我都有快有个逼了已经。是我们夏天，还有我们陆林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还有关龙哥，他们小金的路过哥、商哥，以及我们亮剑哥、陆林哥，谢谢谢谢。我们尽量就好，尽量就好。哎呀妈呀！谢谢谢谢大哥。有的时候急急忙忙，袜子会翻成壳儿；有的时候真想很想明天再洗碗。算我太迷糊，还有点偷懒。不要计较，偶尔撒娇，这样会怎样？有的时候一句话你说了三四遍，壳儿吗？隔壁的女生那个个没有心，忍不住分身。操！我的妈呀，大哥，我不懂就烦。是爱你的，即使你有点大女人，既然说过要让你三分，也没有什么好跟你争。我还是爱你的，即使你有点大女人，你不敢冷冷偷偷。妈呀，哥整不会了。随便玩玩就好啊，随便玩玩就好啊，就是你们平时刷礼物就刷这个就好，就随便玩玩就好，好刺激。在酒吧里打出激情来了，感谢我们七七哥，感谢我们江华，谢我们姑姑哥，我连下一一啊，连下一一，我看一一在吗？咱场控老师给放一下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承蒙厚爱，承蒙厚爱，哎呀妈，何德何能啊！一会儿整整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连一下一啊，连一下一。你这让我体会一下电舞的感觉吗？我是水母，我是水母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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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次感谢我们家的所有的兄弟们，谢谢缘分姐，再次我感谢一下缘分姐，缘分姐是最那个啥的，最辛苦的那一个，谢谢缘分姐，也是做最破费的，谢谢缘分姐，谢谢谢谢。再其次呢，谢谢我们家直播间里的每一位大哥，狮子哥、天道哥、教皇哥，还有我们暴风哥，啊，以及我们小风哥，以及我们旗下的好多好多的主播都过来了看我什么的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完了没有点关注的，给我们一也点点关注啊。咱们悠着点就好，悠着点好，马上12月份年度了，还有一个月，我们就正常的礼物，就正常的刷礼物就好。我觉得你们上头了。妈呀，真有脾气，没办法。哎呀，就尽力就好，尽力好，就随便玩玩就好，随便玩玩就好，这个不要求第几，不要求第几，能第三也行。我先关麦了，让我们一一唱首歌哈，再次感谢我们一一啊。哎呀，然后先恭喜老大。哎呦，老大抢个中心，我可紧张了。然后，我也不知道唱什么。我今天第一天回来开播，中间休息了一段时间。是吗？是吗？其实你们真的就像那个，像你们老大也好，或者是你叫菲儿姐也好，其实你们赚钱都不容易，其实榜都不高。其实十组一三一四，可能对大主播来说感觉还好，其实对你们来说，我觉得挺沉重的。以后到这里就跟自己家一样啊，到这里就跟自己家，不要那么客气。我来的时候你没有开播，我偷偷来了，然后你突然一出声吓我一跳。来吧，唱首歌吧，风暴暴风哥，缘分小姐姐。哎呀，你拿小号看我是不是啊？那我唱一首真心爱你嘛，一直以来到老大直播间都是唱的民歌，今天换一个风格。多少爱情的传说，在这里的结果。
这首歌我就唱到这儿，辛苦大家啊，扣子打的溜溜了。嗯，好嘞，在这里也谢谢我们依依送的好多好多的棒棒糖。回来这回稳定直播了吗？谢谢谢谢，感谢可以轮到直播了，谢谢谢。嗯，稳定直播了是吗？嗯，那好，好好加油。完了，咱们家没事的话，可以多去我们家的旗下呀，这些主播啊，去溜达溜达，看一看，走一走。没有关注我们依依的，给我们依依点点关注，加油啊，加油加油！谢谢。看你好像背景重弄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对，以前那个不怎么好看，我就重弄了一下。看，好，加油！这样我就先取消连麦了，宝贝儿啊，今天也太晚了，一会儿我连着他们我也就下了啊。爱你哦，谢谢谢谢谢谢啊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哎呀，你们想听什么歌？给我风暴哥，风暴哥准备吃点东西了是吗？暴风哥，谢农民工，谢谢谢谢。嘴瓢，你说说，哥，你说你，我告诉你，嘴瓢是因为你不常出现在我眼前，知道吗？你要经常的来，你要经常的看我，经常的念到你的名字，是不是？天天喊你，我就不会念错了。这个老念错呢，跟我玩哥，风暴爸爸，你以为要打哈哈打错了好不好？唱首这个吧，教皇哥也挺喜欢走心的歌，天道哥呀、玩哥呀、小金哥呀，我们暴风哥都喜欢走心的歌，这个歌比较走心，这首歌叫《等到来生再相遇》。欢迎发哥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谢谢谢谢。给你烧的写下的日记，重来，欲望降掉了。我的小黄鸭。你年少的写下的日记，还是不能忘记你。难道注定这一切的回忆？我没有删掉啊，他怎么还不对呢？你等我再找找。哪个是正调？这应该是正调啊！等等等我啊！别着急，别着急。等到我们老成了一生。找着了，
好了。最后一首歌，最后一首歌。这把回忆写下的日记，为何还是不能忘记你？都是不能再回忆，相爱的人却不能在一起。我用泪水告诉我自己，如果自信注定难再续，何必抱紧那这段大冷清，日日夜夜伤心哭泣。就让我们等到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。我用誓言告诉我自己，下辈子一定要在一起。就让我们等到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。相亲相爱甜如蜜，永远不分离。Hello， 送歌送玩歌，师傅好，恭喜我师傅，你拿到第一。我就先唱了啊，宝贝儿，好，一会儿准备首歌哈。傻瓜为你写下的日记，为何还是不能忘记你？难道注定这一切皆是回忆？相爱的人却能不能一起？我用泪水告诉我自己，如果此情注定难再续，我们何必抱紧这段感情，日日夜夜为他伤心哭泣。就让我们等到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。我用誓言告诉我自己，下一辈子一定在一起。等到我们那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，相亲相爱甜如蜜，永远不分离。就让我们等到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。我用誓言告诉我自己，下辈子一定要在一起。就让我们等到来生再相遇，等到来生我们做夫妻，相亲相爱甜如蜜，永远不分离。向你叫好安哥，谢谢谢谢。小萌送宝子，谢我们路上哥啊，谢谢谢谢大家的祝福，哎呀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好嘞，太突然了，这一看就有条件呀，我跟其他的这小宝宝说了，只要有条件你就可以连我啊，只要有条件你可以连我，没有条件我不会让你连着啊，加油啊，对面的小宝宝，这个缘分姐在对面是吗？哎呀，缘分姐。是缘分姐给我上的，嗯，谢谢，对，今天听我师傅拿到了周星第一啊，我为我师傅开心，所以呢，我看到我师傅还在，我就连了他，嗯，不行，那边你要不理我，你们是那个啥的，指定是缘分姐招的，对不对？缘分姐，我告诉你，要不给我，你要不赢的话啊，你要不赢的话，哎呀，你要不赢的话，我啊哈。哎呀，这给徒弟吓得都不敢说话了。
没事没事，这样吧，来一段来一段来一段。行，那我就给我师傅来。咱们家的缘分姐这样吧，缘分姐这样哈、啊，我们家来气球，缘分姐那边你们随意啊，缘分姐好好九儿家随意。咱们那个啥，咱们那个撕吧撕吧。你看又让大家破费了。刚才我跟缘分姐还同一战线，现在不是了啊，现在不是了，没事没事。行，那师傅我谢谢风宝哥，谢谢风宝哥，嗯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论情好难待。这小嗓门真亮堂，这个是少数民族的歌吗？还是这是属于什么歌？这首歌叫《撞上三月三》啊，好像在去年你的生日我有唱。是啊，是啊，这首歌听着属于特别的好听。来吧，再把它唱完了吧，把它唱完了吧。完，大家给我徒弟九儿一点点关注哈，缘分姐妹舍得揍我。谢谢我师傅，谢谢大家。那我继续唱完了。点个关注，三舅你不说都得点关注，说完了更外道了嘛。谢谢谢谢，就是我徒弟哈，大家没事可以多关注关注哈。平时的话就是我直播播了，他就已经在直播了，没事的话大家可以多多走动走动。谢谢我们图堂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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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首歌叫壮族三月三，撞香三月三，对，撞香三月三是吗？啊，等来年的时候还挺好听，好的，特别悠扬的感觉。师傅你早点休息哦。嗯，好了，时间到了，拜拜。你也要早点休息啊，嗓子最近好像有点小哑哟。
好的，拜拜。再点三金，我告诉你，再点就取消了，再点就取消了，已经点完了，再点就取消了，就不能让他们再点了。好，咦，我连一下，我看看还有谁哈，看还有谁啦。陈峰老师帮我找一找，是不是心如啊，是不是我看心如也来了，还有胖晨，连一下他俩。卡皇是五组一三一四，不是三组，我估计算账了。这应该是几组啊，我先连胖晨还是先连心如，看看啊，我先连胖晨吧，那就一组，不不不不，我要两组七桥，咱们可不可以涨价嘛，咱玩就玩出一个技术水平好不好，两组七桥卡皇，真是的，咱们要奇葩一回。谢谢我们胖晨啊，谢谢胖晨。来吧胖晨，好久也没见啦，咋样最近、啊、我看你挺忙的那一天。哎呀，我最近还行。还行，我特别喜欢看你的眼睛，一下弯弯的、嗯、哎呀那种感觉魂都要勾走的，这个眼睛弯真的很勾人啊。涨价了吗？没有啊，这不是成两组气球吗？抢棒棒糖的是三组，气球的时候两组，谢我们三舅的丘比特啊，去吧三舅，回去看我们卷儿吧，谢谢我三舅，客气了，一家人不要这么客气啊，三舅，一家人不要这么客气，去吧，卷儿现在他直播呢，多陪陪他，其实卷儿最近也挺难的啊，也挺难的，谢谢三舅一直的陪伴的不离不弃，没涨，那两千到底是啊、哦？气球是三毛，我知道。你这万一有跟我不会算账的呢？是不是？就两组气球，不就两组一三一四气球不就卡了吗？来吧，让我胖晨唱首歌。嗯嗯，行，好嘞。我寻思过来还能，没想到还能连个麦啥的呢。刚才搁下边可慌了我，真的，我这刚进来看着这大阵仗，我的天！哎，对，我想起花房姑娘，你唱这歌超级好听。没有点关注的，给我们心如啊、雪儿啊，还有胖晨点点关注，谢我家三舅，谢谢花房姑娘啊，行，谢谢三舅啊、哦。那我就来一首《花房姑娘》吧。谢谢大家礼物。我独自走过你身旁，并没有话要对你讲，我不敢抬头看着你的脸庞，你问我要去向何方，我指着大海的方向，你的荆棘像是给我哦哦怎样，你问我要去向何方，我指着大海的方向，你问我要去向何方，我指着大海的方向，带我走进你的花房，我无法逃脱花的迷香，我不知不觉忘记了、哦、方向，你说我世上最坚强，我说你世上最善良，我不知不觉一荷花哦哦一样，你说我世上最坚强，
我说你世上最善良，你说我世上最坚强，我说你世上最善良。感谢三舅，谢谢。辛苦辛苦，也感谢所有送来礼物，也感谢所有帮忙我们老大今天守塔的哥哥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个小鸭子，你要我留在这地方，你要我和他们一样，我看着你默默地说，哇哦，不能这样。我想要回到老地方，我想要走在老路上，这是我才真离不开你，哦，姑娘。我就要回到老地方，我就要走在老路上啊，我明知我离不开你，哇哦，我的姑娘。我就要回到老地方，我就要走在老路上啊，我明知我离不开你，哇哦，嘿姑娘。就要回到老地方，我就要走在老路上啊，我明知我离不开你，哦哦，我的姑娘。我就要回到老地方，我就要走在老路上，我明知我离不开你，哦哦，我的姑娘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所有送来礼物的哥哥们，谢谢大家，也辛苦大家扣了六六，谢谢谢谢，感谢谢谢谢谢大家，谢谢啊。胖晨真的，我就觉得这首歌唱的是超棒超棒超棒，真的特别棒。没有点关注的，给我们胖晨也点点关注，也是我们旗下哈，也是飞儿旗下七彩下旗下的一个特别优秀的主播，平时可能，可能连麦的时候很少，我觉得像他们还有很多人我都没有连过的，大家没事的话可以去出去走一走看一看。好了，让我们的胖晨也稍事休息一下了。好的好 的, 好的，拜拜拜拜，整拜拜拜拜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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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我们三舅，谢我们小新哥，谢我们小金哥。我连一下那个谁，我连一下咱家这几个宝宝，都是一直在这陪着我呀啥的，也刷了不少礼物，让咱家这几个主播没少破费，一直陪伴着我。谢谢大家送来的祝福。连一下心如 ，Hello 宝贝儿，今天上午还是下午，忘记了呢，上午还下午，看你还直播了，我看你跟耗子播呢，跟耗子，老大，那个好像是跟耗子直播吗？啊，对呀、啊。什么？我不知道哪个是你。谢谢三舅，谢谢三舅。你要告诉我哪个是你的话，我估计就紧张了。没有号，那个时候进去的时候，你跟耗子在 PK。哦，那我就是每天跟耗子都要打几把的。首先，先恭喜那个啊，恭喜老大，先拿的周星。好的，好的。谢谢，哎，谢谢六九的哥哥们，谢谢那个新入家的小宝贝们哈。这样吧，宝贝儿，唱首歌吧。我看灵美连我，等会儿啊。行，那我先闭麦，我扣个字，让我们新入唱歌，咱就把那个新入的关注也勾一勾，点一点。谢谢我们叶儿哥。好，我给大家唱一首《最亲的人》吧。嗯。晚上我来，我也没什么准备，就是来看看老大。
直守在这儿，一直陪着老大，还辛苦了。翻过了一座山，越过了一道弯，了东白云南天南，望远全川大步迈向前。感谢这人间爱，传承了千万年，请你好友笑开颜，梦里梦外喜悦春光暖，花开山岗美红艳艳，绿水青山不为虚等眠，你家的日子又到了冬天，谢谢我最亲的人挂牵，门前的小树已成年，阻挡着风雨来的突然，家中的爸妈周围出现，放过岁月陪你到永远。铁粉，还有喜神哥，还有我们刚玩哥，谢谢谢谢，也谢谢我们三舅，谢谢大家送来的每一份礼物。刚才那个歌呢是最亲的人，完了没有点关注的呢，把我们的心如关注也点点。其实我们心如，谢谢三舅，谢心如唱歌呀，直播呀，非常非常稳定的一个，真的非常非常的不错。没事的话，我开小号还会去看一看他，平时直播间挺幽默的，真的有的时候挺幽默的。原来你看过我直播吗？那他们有时候，他们今天跟我说，你小心点儿，有时候老大会看你直播的。我说你们别提这话，你提这茬我就紧张了。没有没有，就是那个他们看的，他们那个没事的话，都小胖啊或者谁都会没事的去走一圈，走一圈的话我都会看，都会看。欢迎随便哥哥，欢迎随便啊，谢谢谢谢哥哥们点的关注，谢谢老大啊，那我就先下去了，挺晚的了。好，老大早点休息，你一会儿还要连后面的主播啊。好，拜拜拜拜拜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谢谢我们流年哥，哇，我抢到红包了！哇，其实我直播间很少进红名的国王，一进来的时候感觉心砰砰跳。我抢到了呀，我抢到了呀，我抢到了呀！我先给随便哥卡一下话哈。随便哥喜欢听什么歌吗？应该是第一次来到我直播间吗？哎，不知道随便哥喜欢听什么，你们这帮土匪。
储水，唱一个温柔一点的歌吧。温柔一点的歌，我看看我唱一个啥呢？好久没见过红包了，不唱沙漠骆驼了。嗯，唱一个费儿。哎呀，咱俩是一家的呀！怎么过伟哥？你好像打错字了。咱俩一样的手法。唱个这个歌吧。不会打字，这能闹不会打字儿。谢我们清源，谢我们郭哥。连一下灵妹啊，连一下灵妹。Hello，贝儿姐。没有的时候正连我们家一个主播。我知道，我听他们讲了，我说给你连一下。谢谢。你咋今天播这么晚？今天不抢周星嘛，我就多播了一会儿。哦，对对对。谢谢，你今天谢那个啥打的比较激烈。感谢灵妹家的大哥也过来少的就帮了我一下，我都懂，我都懂。他问过我啊，说的哎，跟谁呀、啊、谁呀、啊，我都懂。谢谢，心里边很感谢。哎，大家没有投票，记得给我们啊，给我们投投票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感谢，谢谢六六军团的帮，都来了，来投了，15名了，吓人吗？嗯，那不是目标，要不要打他？要啊，这样好吗？没事，打吧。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，该打还是要打的。那个玩哥他家有个大国王哦，可大了国王。一般那个时候应该玩哥认识他的，不怕，真的吗？啊，江哥问我要不要打，啊，打得过吗？开心就好。是快乐吗？不是快乐哥，是子龙哥，对面是子龙哥。但我们都非常好了，没事的，怎么打也不会急眼的啊，没事。你们能哎，你们看看你们，哎，不怕那怎么？你们这个舅舅军团的，你们怎么要打菲儿呢？你们他们就你们既然这么说呢，打一下子吧，打一下吧。那这样吧，来一人一半的时间，咱俩是拉票呢，还是唱歌呢？都行。我是刘备，好的。咱俩是唱歌呢还是他听不见？那要不拉票。好，那你放曲我放曲都行。那你来，我这里边没有啥太好的曲儿。好，等一下啊，小赵今天来吧。Come on baby， 来使路，欢迎毛毛，来感谢江哥，谢谢。我剩多久给你？我到100秒给你啊！好，咱一起吧，来，一起吧，你放你当心一起。好了，感谢张哥，谢谢明年哥，小伙伴黑李天明虎，张半仙，感谢 AC， 特别感谢小赵，你怎么在这儿耍气球？谢谢 AC， 都上气球，都上气球，谢我二少，干了这杯酒。子龙哥还有毛毛。
你放一个，这个是那个，这个是那个啊，子龙哥非常喜欢，一听这个歌他就控制不住我了。我的天，加油！感谢毛毛，谢陈建。这个是公鸡进行曲啊！谢陈建，谢白怀。公鸡要动一动了。感谢 AC。嗨，公鸡动一动。感谢感谢。妈呀！公鸡进行曲。谢谢以南哥，谢谢以南哥，谢谢以南哥一三一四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把以南哥抱一下，把以南哥抱一下。谢我们光龙哥，谢光龙哥。菲儿姐，你等一下把这个曲传给我吧。啊？把这个曲儿传给我。好的，我觉得好的，啊，现在传给你哈。啊，这个歌我喜欢。一会儿给你好好唱啊，哥。好。感谢疯了疯了，谢谢天下，感谢毛毛姐江哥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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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没办法，这真是没办法。哎，我才发现你都是荣耀了。不是你这家人太我太猛了，我跟你说，绿水军团真不是盖的，我跟你讲，在 YY 上这个名声绝对不是盖的。我们也就真的就在别，我就觉得我们家也就是一毛钱能这样，要是换成一三一四，我也飞不过去。不是，主要是很厉害，子龙大哥特别特别厉害，真的，主要是子龙大哥特别厉害，林美家兄弟们特别厉害，手速一毛的话不怕你，以后我跟你玩就玩一毛的。我去。我们以后就拼手速，你看咋样？来，我们一个人开十个小号行吗？求你们，能补一下子。不用不用，这样吧，我们也别有啥惩罚，什么惩罚来了，我们唱首歌吧。完，正好没有给那个灵美投票了，给我们灵美也投一投票啊。谢 谢, 谢谢。完了，欢迎我们以南哥，以南哥，你稍等一会儿啊。好的。嗯，唱首啥歌呢？我们刚才来个刘备跑了。刘备跑路。又会跑路。来首什么歌？子龙哥说刘备是王冕，是吗？嗯，不是吧？刚才有个叫玩玩的，他是自称，他是自称的。这个刘备是江哥他们一起封的那个刘备。哦，不同圈子的刘备。属实是个艺名。嗯，那个后知后觉哥，你打的这个我有点看不懂。What？ 怎么了？没事，他抠的抠的字我看不懂。哎呀，还没有听唱歌，给我们听唱唱歌。完了，咱们家的宝宝给我们那个刘美点点关注，没事的话就多去串串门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好的好的好的，我唱是吗？嗯。我以为不是我。好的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六六军团的宝宝，谢谢。随回望，全属于彼此的爱信。幸好仍是你，沉默你心中影印。如留宿你，期望可替再见见我。不出你别离，路也许孤单的漫长。当我听。这一篇，刚才那个歌叫什么？小小的新娘花哈，找一下哈。这都喜欢走心的歌，以后我多学一学自己走心的歌。小小小小新娘花，嗯，小小新娘花。这么晚了还不休息吗？一会儿我们就休息了，给我们这几个宝宝唱唱歌啊。哎，新娘花咋没有了呢？小小的新娘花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风是这个。
对半很走心哦。我明天唱吧，好不好？一会儿我们连一下我们的雪儿，一会儿让雪儿也给大家唱首歌。欢迎龙腾四海。风儿吹来了，童年的一幅画，你陪着我在那儿过家家。竹林是我们的家，竹叶是你送我的花。抬头见你笑得那么的无暇，谢谢谢谢，叉叉出了一首歌，大家 也一定要去帮打一打榜哦。嗯，好，我是来砸场子的。哎呦，我要唱出歌好多呢。好啊，我要唱，我没有听过别人唱的。好，没有吗？没人听过？没有人唱过吗？我没有听过，主要是你是第一个。
这个真的好高哦，菲儿姐。我得先，我很高哦。我唱了，我都差点就岔气了，就。嗯，觉得好高。然后我要恭喜菲儿姐，菲儿姐周心啊，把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嘛，大家的支持。哎呀，特别的厉害！我刚才是在直播间吹牛逼呢，我说菲儿姐稳了没？没稳的话我去呀，我是这么说的，我是在我就装个逼，我就吹个牛逼。嗯，就跟大家开个玩笑。嗯，讨厌。来唱一首对吧，然后好，那我香槟嘛，喜欢我们插插记得给我们插下点点关注还有投个票哟。好，谢谢菲儿姐，谢谢一首非常好听的啊，菲儿姐的原创作品对吧。走了留下借口，某些人散了没有理由，毫不介意和黑夜做朋友，夜幕遮住善变的白昼，冷冷的呼吸衬托着烈酒，耐心的温柔已无人游走，被预谋的最后推到无路可走，多余的相遇在这陌生的城市中，分手却在熟悉的街头，莫非你只想要自由，呼吸衬托着烈酒，耐心的温柔已无人游走，被预谋的最后推到无路可走，多余的温柔，我们相遇在这陌生的城市中，分手却在熟悉的街头，莫非你只想要自由，比我唱的好听。哎，为什么录音的时候他们就没有回响啊？就可干巴了，听着。
哦，对，因为他这个后期可能就是特别的还原原声，就是没有加什么多少混响，就是当时就没后期没有加多少混响，但是听着也很好听啊，更是这样听着特别好听。我觉得你唱的比我好听。又说那话，我唱的还行。不要欺负我，飞姐，不要欺负你清纯。一般超越原唱都要起诉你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这个飞儿姐唱的才是最有味道的。我他们一般看我唱歌吧，就是你唱的真的感觉不太一样，感觉不一样。我都唱笑了，刚才我看你哭。没有没有，感觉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感觉。谢谢我们小优记者，哎，谢谢我们以南，谢谢以南哥写差价的一首歌，谢谢，就是，但是我真的特别喜欢这首歌，版权费了解一下。这个我没有版权，没事你随便唱。我只有演唱权。哎，听到了没？听着了没？哎呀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你南哥，谢谢浪浪，谢谢我三胖哥哈，谢谢，也谢谢我们差价的差价的太高了，差戏带着好多好多嘉宾来看，谢谢。对，我最喜欢听菲儿姐唱那些伤感情歌了，特别有味道。我这个我不行，我还缺点故事，缺点深度，对，我也这样，他们看到我的脸都伤感不起来，为什么呢？特别特别爱笑，爱笑的女孩运气都好。嗯，那看到我的脸，你怎么就伤感不起来？哎，你看你都很开心嘛。主要大家完了，有点关注，给我们叉叉点一点关注。是是不是可以下直播了吗？对，我今天特地提前下播了，可以偷个懒，早点下。说我怕菲儿姐下播了跑了，见不着啊！难得今天菲儿姐播这么晚。哎呀，主要是你们也挺能熬的，我觉得太能熬了。觉得还是今天大家都很开心，我觉得六九的哥哥们就都特别开心。是都一点多了，对呀，都一点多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从那个什么时候开始呢？我就天天每天六七点钟起床，知道吗？起床之后跑一会儿上小区，起着不对，起床之后洗脸，七点吃饭，七点吃完饭呢，七点半下楼走一圈到八点，八点完了回来练歌练一个小时，真的，我都每天啊，时间排的好紧呢。我真的过的这时间过得老紧张了，我的天哪！我一看，那你起这么早，真的。但是真的就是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着，这两天完了，中午起了。哎，这个，明天放假吧，明天放假吧。哎，等会儿啊，看不清楚，明天给自己放个假吧。今天太辛苦了。哎，对对对，哎，这边。啊，七点六点七点半八点十点半，天哪！不是，我觉得你是不是起不来？这闹钟直接响到十二点半了。没有，那没有。我觉得要是起不来，可以直接响到这个中午。太狠了！我坚持了半个月，你知道吗？我坚持了半个月，完了啊，三天了，三天睡到快十二点了呀。但是也起，早上起了也起，起来的时候咔。完事儿，哎呀，不吃了，妈，别着火了，放这儿。哎妈，八点了，哎呀，不想起，又放这儿了。完了，九点了，哎呀，不想起，又放这儿了。那可能是真了，哎，真累了，可能是真累，就是起不来。不过现在天气冷了，就容易赖床。嗯，今天下午又开始，今天下午开始走半个小时，跑半个小时。不行，我必须得锻炼了，体质特别的不好，真的。我对自己挺狠的，但是最恐怖的一件事你知道是什么事吗？还饭量涨了，平时吃一个包子，锻炼吃仨包子。不是，我瘦不下去，还长胖。嗯，就是，我也是，真的就觉得这肌肉块是有了，但是还好。但是我就是下午稍稍有点感冒，早上起来跑了一个小时，出汗了，完了再喝点热水，感觉哎，直播的时候状态好一点了，嗓子还是有一点哑，但是。嗯，太狠了，手机就是闹钟，那嘎嘎响。这一个手机，我订俩手机呢，这是一个手机差一分钟。但是愣是还是没叫起来，这睡得有多死？你说，愣是没叫起来，这睡得有多死？嗯，没有，一般的时候，那个手机直接咔塞被窝脚底下了就。哦，我理解。
这个大家应该都有这种时候。哎呀，一般都枕头底下哈，枕头底下不好使，就得放脚底下。不会真的脚底痒吗？不会的，不会，他就声音没有震动的，不是特别大声。菲亚能不能不要胖了？大哥，我给我买的买的跑步机都能用来晾衣服了，你还能坚持锻炼？真的，真的用，真的用是和尚哥给买的那个跑步机，跑了天天没有一个小时，四十五分钟到五十分钟吧，就那样。走它的速度嘛，不有走半个小时，快走15分钟，完了跑5分钟，这么跑的。你坚持了多久？一天。真好。四年嘛，好。真好。哎呀，真好。哎，好笑，我们要竖你的笑。我还能坚持10天，你竟然就坚持了一天。哎，没有，是今天刚开始，我只是炫耀一下。平时都是在外边走了半个小时，完了我热身都得热那个热身半个小时呢。你知道怎么热身吗？咋热？进被窝里。插上电褥子。我不行了，咱俩这么干笑好吗？哎呀，眼泪都要笑出来了。哎呀，我都笑出来了。没想到菲姐还能这么幽默啊！忍不住了，笑的笑声好魔性，真的。好了，那我们茶姐休息一下吧。今天好像看了好几个小时。菲姐，不，你比较累，我觉得刚才你三嗓子都有点哑了。有一点，早上起来基本上有点说话有点困难。嗯，完了，你不说好点，一说话咱刚才还哑音出来了呢。你这不能提，一提就自己就考心理作用，越提嗓子越哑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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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别提，好，那我赶紧撤。然后菲儿姐也再说两句，也可以下播了。那我就先下去了。然后谢谢六九的投票，一定要把我们家的叉叉投一投票啊！完了，每天群里边都发那小链接投票啥的，投一投。好的，谢谢我们叉家的这几位哥哥们，还有一南哥呀什么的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还有浪浪。哎呀，我没有那么逗嘛，只是我跟叉叉的时候就是聊得比较开，没我俩一语音的时候，你不知道前一阵的就是没有锻炼之前，我俩语音，他下直播，我们俩能聊两个小时，就在这就是对着哈哈，对着笑，小鸭子饿瘦了啊。有的时候真的我也觉得哈，有的时候我也觉得，我还没有说完。那你怎么掉下去了呢？是不是那种就感觉好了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完了自己手夸就点去了，没等说完自己就这个手，你一看就是协调性不太好，跟我一样。我连下我们家雪儿，雪儿刚开始来是第一个进来的，完了最后一个来的。连下我家雪儿啊，瘦了吗？一千只什么？一千只鸭子的故事，那是啥故事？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。哎呦 ，Hello， 我觉得恭喜老大，有点像呢，就比你胖一点，眼睛比我大一点，身材比我瘦一点，麦克风比我小一点，头发比我黑一点，剩下好像咱俩都一样耶。对，咱俩都长鼻子眼睛了，应该是，但是有一样我没长，我没长酒窝。嗯、啊，对，这个你没长。我正在连呢，我正在发这个，我说老大早点休息吧，今天太累了，我就不连了，我打字慢。没事，咱俩心有灵犀，我怕你跑。不是，我也刚回来，然后我也不知道老大抢周行，我姥姥生病住院了，然后刚回来，今天第一天直播回来，然后你在抢周行，我就来看看，不懂啊，没见过这阵势，就是不太好。啊，那是不是一直在医院陪着了？嗯，就回家就没有到家，就一直在医院里面住。你是搬家了吗？你搬家搬回来了吗？啊、哦，我现在回北京，没有搬回来。对了，老大，我要问你个事儿。你说就我这嗓子好，他们都说让我唱歌，说晚上不能唱歌，我找了个房子。
然后3000块钱一个月，然后我就想，你说我是搬进我还是搬进我还是搬进？你说，不用想了，搬吧。主要是晚上他们都不让我唱歌，那我就租吧，那咋整？反正也太贵了，3000一个月，三千一个月，我的妈呀，3000一个月，一年6000块钱呢。啊，不对。我算差了啊，你们我捋捋。哎呦，笑死我了，笑死。真的是咱们6000块钱，我少一个那啥。哎，笑死我了，我这肚子都疼了。哎呀，哎呀，你们别笑，你笑我脸都红了。你这数学真的很好，真的。他们都说了，说咱俩的数学都是体育老师教的，但是我们体育老师跟数学老师是两口子，就是体育老师没事代课，你们体育老师没事也代课吗？我们就没有数学老师。哎呦，笑死！完了完了，我都懵了。嗯，有点缺氧，动静一下。你要唱首什么歌吗？你还能唱了吗？我其实我晚上不太方便唱歌，但是我不敢唱呀。这叉叉都唱完了，你说你非得把我留到最后，整的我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家唱歌里边就是脱口秀，是我们家这个选是最好的，脱口秀里边唱歌选是最好的，你们理解一下。这是夸人吗？不错不错，唱的挺好，唱的挺好的。我音乐老师应该数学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我的音乐是我数学老师教的。所以就是在数学当中唱的就不错了。我说完了自己都夸上我唱歌挺好听的。那笑声太魔性了，有人说。老大，你不是说笑不露齿吗？你这是没露，你直接躲起来了都。人都不露，你唱人才那个完美一点了。笑不露齿。我刚锻炼的差不多了，笑不露齿，然后你今天又把我整的。那你刚才露的是啥？那是大牙。形象，形象，形象。完了，完了。你上来是你上来是搞笑来了。没有，没有。哎，行吧，那我就唱，那我就好好唱一首吧，要不？行，那我先关麦了，不能再笑了，笑得有点缺氧了。行吧，然后就是恭喜老大啊，就是恭喜老大。说实话，老大自从我参加就是加入到七彩以来，一直没有参加过什么活动，因为他是比较护粉的一个主播，就是不忍心。不想那些乱七八糟的，这今天还整个第一，恭喜老大，真的感谢所有六九军团的哥哥姐姐们，真的整个第一，好像不是，好像那第一，我的妈，不是，你都给我笑懵了。我都岔气儿了。不是这个第一好突然，说实话真的一直都没有抢过什么周星啥的，一直都没有抢过。然后就是其实我挺突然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不知道老大抢周星。别笑了别笑了。然后特别感谢，今天我一进来我的妈呀，吓死了都。
这真是我的妈，这棒棒糖刷刷飞的，这公屏我都看不着字儿了，真的。感谢所有六九军团的哥哥姐姐们啊，我是属于一个脱口秀主播，不太会说话，然后大碴子味儿，反正。那我就唱首歌吧，那唱首，本来我想唱一首那啥的，就是感人一点的，我怕我唱不出那种感觉来，那我就唱一半吧，然后老大也累了，唱一段爱过了也伤过了吧。谢谢所有六九军团的哥哥姐姐们，谢谢大家以来一直以来对4823的支持，也谢谢大家对七彩的支持，谢谢大家 Thank you。 既然已经了无牵挂，何必还在那苦苦的挣扎，不是说过了要学会遗忘，飞转的时间回不去了，留下的伤啊还停在那个地方，不敢去触碰，怕勾起感伤，用多少时间让自己坚强，不想再迷惘或失去方向。我已经爱过了，我已经伤过了，我已经不敢回头面对了，我不再害怕寂寞，不再害怕孤单，如今的我已经变得很勇敢。我已经爱过了，我已经伤过了，我已经开始了新的生活，不想去爱谁，不想去怪谁，不想再为了爱情掉眼泪而心碎。谢谢以南哥，谢谢小包记者哥，谢谢大家。老大我就唱到这儿吧，你也累了，然后我不唱了。好了，你刚才说感谢六九军团对4823的支持。哎呦，有的时候雪儿性格比较直哈，说话的时候就可能你就总感觉好像有点别扭，是吧？谢我们叉叉，哎，谢谢叉叉，谢谢我们叉。不是我抢，好不容易抢个红包，你这是特意的吗？这啥数啊？这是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不是真的，真的完了，没有点关注的给我们雪人点点关注，还有查查，好的，心如啊，老大早点休息啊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谢谢大家，哎，谢 谢我不太会说话，有点紧张了，你这今天回来连直播都不会了，真的都不会直播了，都有点懵了，然后辛苦了老大，恭喜老大啊，谢谢所有六九军团的哥哥姐姐们，谢谢谢谢，嗯，那我就先下来了。雪儿给我们带来这么多的开心和欢乐，要自己笑不出来，真的真的挺开心的。你们开不开心，兄弟们？我觉得咱俩没事，咱俩挺投缘的那种聊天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都是有点，就都是有点你抢那红包那感觉。咱俩是500，嗯，开心就好，开心就好。嗯，好，谢谢老大，那你早点休息吧。啊，好的，好的，好吧。嗯，给我们查查还点点关注，没有给查查投票的，给我们查查投一投票啊。好嘞，那我就先下去了，老大啊。嗯，拜拜大家。好的，好的，好嘞。哎妈呀！啊，对，我的红包，那能忘吗？哎呀，笑得我肚子疼，我都感觉我要笑抽了，我都缺氧的感觉了。没有，这不是那啥嘛，这不是你抢周星嘛，完了一直到现在，完了太高兴了，主要是太高兴了，这太高兴了，主要是有点激动，主要是有点激动，不能再那啥了。嗓子这回再熬夜真有点哑了。再次感谢咱家兄弟们，谢谢我缘分姐，谢谢缘分姐，谢谢谢谢谢谢缘分姐的大力支持。也谢谢我们我们七彩的小宝贝儿，还有带着自己的家人来看菲儿，谢谢谢，看你们老大，真的，心里暖暖的，真的，心里暖暖。其实小丸子今天来了，小丸子好像要着急回去直播，我就没有连上。到时候明天的话，那个你招一下小丸子过来啊。啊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缘分小姐姐，谢谢谢谢。
忘了我们天道哥，嗯，天道哥、小金哥、幸运以南，还有我们三舅刘年哥，还有我们家雪儿，谢谢谢谢。到以后到这儿来，不用太破费了，不用太破费了，谢谢谢谢谢谢我们依依，还有心如，还有我们胖晨，还有我们黄哥、七七，还有初腾哥以及姑姑哥，还有我们夜魔哥，真的真的，其实啊，大舌头了，其实啊。妈呀，这咋整的？今天晚上，其实啊，哎呀，等会儿啊，放个曲儿。其实真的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我们田导哥又给我整了个气球，气球咱就随意啊，气球咱随意，我不强求，已经很满足了，马上也快年度了。我们就是把礼物换成气球就好，平时就不破费就好。谢谢我们三胖，以及还有我们板五，啊，板五哥，热情似火，以及我刚玩浅河关龙哥，我狼叔，还有明天哥、从来哥、商哥，以及我们夏天，还有在路上，还有我们鬼哥、恩奶、温柔、独醉，还有我们雪飞，还有清晨哥，以及我们 water。哎呀，老笑话我，对我舞蹈咋拼？好像是叫 water，water。谢谢我们主任飞哥，还有陶哥，还有韩哥，还有飞铁粉儿，还有我们家的抓姨小安哥，还有家现还有小哥破费了啊！谢谢我们那个，谢谢我们郭哥，还有亮剑哥，谢谢微微一笑，以及失落喜哥，以及我们。现在以后风雨同舟，明天的梦一起追。感谢所有爱我的朋友。这字念啥呀？这个背字儿，三个背，四个尸体，四个，一个尸体，四个贝壳。啊，好。谢谢哥，谢谢哥，谢谢。谢谢贝壳哥，谢贝壳哥，再次感谢我缘分姐，谢谢缘分姐，谢谢，感谢缘分姐，谢谢缘分姐，谢谢我们柿子哥，还有我们天道哥，还有我们刚刚加入咱家的教皇哥，感谢教皇哥，还有我们家的风暴大哥，八号风哥。还有我们子龙哥，还有我们黑粉头子小金哥，以及这是七公子吗？我老弟是啊，哎呀，老弟呀，啊，小老弟哈，谢谢我们那个以南哥啊，还有我们家的九儿、小舅、姑姑哥、雨花石、青狼、大牙、二牙、凡五，还有我们新宇哥、宝飞、三舅，还有我们家的耗子，还有我们耗子，谢谢耗子哈。啊，耗子好像都没连耗子，完大家点关注哈。谢谢我们新宇，还有我们有豆鼠，还有我们春草心，谢谢我墨鼠，还有榴莲哥，还有草原雄鹰，还有我们家桃子、飞行模式，是谁？这是挺哥吗？是吗？是我哥啊！谢谢我们夜石，还有随风哥，还有我们家七，还有我们雪儿、小丸子，还有我们依依，还有发哥，还有九尾狐、残剑哥，还有我们雷锋哥。还有九九恩呐、夏天，谢谢我们小二哥花海千浪众，谢谢我们浪浪，还有清风一笑而过，以及我们金鹰谷雨中漫步，还有我们浅河哥，谢谢，是我哥，是我，就是我。我们最后来一首歌吧，嗯。来首催眠曲。
去看一看月亮代表我的心。送给缘分姐，这首歌也送给缘分姐，歌名字叫月亮代表了我的心，祝缘分姐永远那么幸福开心。这首歌刚送给我们每一个小宝宝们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晚安喽。轻轻的一个吻，已经打动我的心。深深的一段情，将我思念到如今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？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。一直默默守护着我，每天给菲儿做摘任务，每天都会给菲儿来刷一组六六，以及没有上榜的好多好多的兄弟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周随意，我们这周随意，就都刷，能刷气球我们就刷气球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更感谢我们陪伴在现在的每位小宝宝们，没有上榜的兄弟们辛苦了也，谢谢谢谢谢谢大家。更感谢默默付出、默默付出和默默陪伴的几位哥哥，谢谢，有你们真的挺幸福的，让别人羡慕嫉妒恨吧。可以睡觉了吧？我刚才已经唱了一个。刚唱了一个，我们就可以睡觉了，是不是？夜夜想起妈妈的话是啥？别上头哟，你也别上头哟。嗯，别上头哟，互相劝一下，对，不要上头哟。对，我们放一首《鲁冰花》，我们就休息哈。像落叶一片一片又。唱跑偏了，这个是那个，这个好像这啥歌了？我唱的是什么歌？我又有想法了，我们不要上头哟，缘分姐姐，我们下直播了，我们不要上头哟，啊，我们可以去旅游一两天，回来就好了。你不要有想法哟，嗯，不要有想法，互相说一下，不要上头哟。别有想法了，挺知足的。谢谢谢谢姐，谢谢姐，谢谢谢谢。我们随便玩，随便玩啊，随便玩。不说好的年度吗？你给我留点儿。妈妈的花，山上的泪光。